用这个东西制作一个可以劈开木桩的工具，非常省力。来看下怎么做的。这是一根直径差不多8公分的上古玄铁，长度应该有40或者50公分。车床加紧以后，把材料外皮的锈迹杂质清除干净，反转材料，把加持的部分也清理干净。然后我们先制作这个工具底座。这个工具需要连接电机主轴，根据主轴直径车销一个略大一点的深孔。这部分对于一个从业几年的人来说非常简单。现在再次调转方向，同时调整车床刀架的进刀角度，把材料削成一个长长的锥形。只是锥形还不足以劈开木桩，我们需要在这根锥形的玄铁上加工出合适的螺纹。车销这种螺纹不需要什么精度，也不需要螺纹倒角，利用电机旋转带动锥体，锥体上的螺纹旋转进入木头，就跟自公司一样的道理。随着螺纹进入木头，直径越来越大的锥体自动把木头劈开。这里要做的只是加工足够深度的螺纹，并且注意螺纹的倾斜角度。现在一个带有螺纹的锥体已经加工完了，这个工具怎么才能锁定在电机主轴上呢？把锥体尾部的主轴套4个方向开孔，并且公丝，这样就可以把这个工件牢固地固定在电机主轴上了。既然是上古玄铁，用3味真火的2味真火加热这个锥体，给它淬火增加硬度，现在就是一个无坚不摧的劈木头的神器了。这样的神器当然需要一个像模像样的架子供起来，直接趁着老婆不在家，把她的梳妆台拆了，喷上黑漆，当做神器的架子，岂不妙哉？黑色的4根腿搭配红色的台面，看上去就非常有仪式感。根据电机底座的螺丝空位，在台面上钻孔，并固定电机，接好电机开关以及电源线路，最后把锥体安装在电动机上，拧紧所有螺丝。给这个东西取个牛叉一点的名字，就叫无敌旋风劈，怎么样？使用的时候只需要开动电源，把需要劈开的木头搬到梳妆台上，对准锥体间的位置，轻轻推一下，螺纹会自动钻入木头内部，非常 nice。这对于生活在城市里的人可以说完全没有一点用途，喜欢的看看就好，不必盲目崇拜，更不用争相模仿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如果喜欢可以点赞，下期见。